现在我要去吃那家叫 Brazza Cafe， 这一区的建筑也比较白一点。来，各位，有没有我说的那种感觉白的？那我们快走到了，这是可丽饼，绝对是法国人必吃的东西。它其实这家非常有名 ，Brazza Cafe， 超棒的，他给我一个全法文的，完全跨的哦。来法国必吃的，而且它这是 homemade， 他们自己手做。好好吃哦 ，amazing！ 它的那个苹果有点焦香味，感觉是那种焦糖苹果，而且里面是热的。哎，这个融化成这个样子，可惜了，我现在只有一个人，吃不了那么多，因为我们今天要吃很多东西，不然大家都很推他们的咸的那个可丽饼。鼎鼎大名的花生咖啡厅来了。好的，各位，我们点到咖啡跟热巧克力了。他要给一个，这个是小小的壶吧，应该是这样吧。欸，超烫的，很多人都说来到这边一定要喝他们的热巧克力。我就想说，我真的是天气热到要死，你知道我喝热巧克力这样不行，所以我又点了一杯冰咖啡。他们热巧克力算蛮浓郁的，还蛮适合配一个 Cheers 在旁边，吉拿棒。OK， 我觉得这热巧克力算是这边必点啊，因为每个人都是要点。然后他们这里的甜点也算蛮不错的，如果说你有比较多一点胃的话，你可以来点一些甜点。相对来讲，咖啡就是比较没有什么甜味，我应该加一点糖，因为这个热巧克力跟咖啡那个甜度有点差。唯一一次来巴黎的话，我觉得朝圣是必须的。我们现在来到马黑区，要吃一个我之念念不忘的 La Falafel， 就是这家好吃到惊人呐！ Falafel Special 给大家看，因为它是 Vegetarian， 没有看到它是素食的。那如果说你要吃别的话，它有别种不同的口味可以点。你可以，它加酱了。还不错，超级大，它有股浓浓的花生味。这个里面有加非常多的菜，有些高丽菜啊、番茄啊，是油炸的。这个呢，其实算是这家店必吃的招牌。然后一个呢也不贵，柠檬配上这个才11块耶，算便宜吧。这是中东口袋饼哦，大家可以来试试看。经过一番风尘仆仆，我们来到这家甜点店。看起来好精致哦，但是现在有柠檬塔吗？是有草莓塔。我们来开箱蛋糕咯。季节性的水果都在这个里面，然后有草莓，有慕斯，有什么都有。那我们就来吃看看好不好吃。我觉得我刚刚喝太多咖啡了，我现在有点反胃。它有点类似那种瑞士卷，里面有慕斯跟一些草莓果冻跟草莓酱，蛮复杂的口感，但是还蛮好吃的。最下面那层就有点像发糕。来到法国一定要吃柠檬塔，但我说实在啦，法国的柠檬塔要么就是甜到有点无法接受，要么就是呀，就是不是很喜欢。我就不是很喜欢那种太死甜的柠檬塔。噔噔噔噔，艾蜜莉爱吃的面包店。Hi, which one is Emily the bread? Is this one?艾米莉买的两个 ，Merci， 这蛮好吃的，但艾米莉是说惊为天人的面包好像也没那么厉害。它真的是里面有点巧克力，但我真的觉得有点干呢，比较没有那么的松，蛮扎实的。它吃久了真的会很干呢。反正呢，就是这个追星的知名场景，一定要来尝看看好不好？我们要吃这家鹅肝跟松露的名店。法文真的太难念了，就叫这个名字好不好 ？Everyone， 放心 ，1% 上菜了，看起来超好吃。他是说鹅肝饺子啦，我们来试看哦。哦，很烫，哇，这个酱很厉害，很好吃哎，它那个奶味好浓郁。你看它这个饺子一片也是蛮大的，然后它就是里面有包很像鲔鱼罐头的鲔鱼。晚餐如果吃上一个这个的话，我觉得是还蛮幸福的一件事情。Cheers！ 我们要吃的 Para Homemade here。I'm so excited. Hi， 王子尧。我对他吃念念不忘，好吃到炸掉。这个一个8.50，我一定要买。
我们现在吃这家 Pierre 很美，其实在台湾有店，然后他呢，其实在1996年的时候开了第一间，他14岁的时候就已经出来做了，超强。很少吃到有果粒果酱的在里面，吃太多马卡龙，这第一次吃到很像这种草莓果酱在里面，但是这个应该是覆盆子啊。各位们不要只会点马卡龙，一定要点这个千层派。我吃念念不忘，它真的是我在这边吃到最爱的甜点，就是上次的时候来吃啊。它里面有一层很厚的酱，它算是咖啡的酱。它的中间有点类似慕斯，是那种咖啡口味，然后上面的话其实就是蛮多糖霜的。那因为它是千层派，所以说它有非常多的一层一层的。我们下一家吃的这个叫做 Shake Dada， 来了。你这是 Tuna 吗？对。那旁边这是什么？它的那个泰式酱。好的，各位，我就来吃看这生牛肉看起来到底如何。你要吃薯条吗？看起来软糖，咬不掉软糖，应该很好吃吧？它有调味，对，要有调味，好像还 OK。觉得它味道算蛮甜的，它是甜的，它是甜的，就是因为它有名，我才来吃的。姐，我可以吃看你一个那个吗？当然啊，我觉得我的很好吃。姐姐刚刚就有说，这边还有生尾鱼。配配它泰式，好吃哎！对，泰式吗？我不太相信它是泰式。他说 so style， 吃起来一点都不像泰式啊，就是番茄，蛮好吃的。说实在 ，be honesty， 我觉得吃牛肉可以来吃一看，好吃的牛肉才有办法做成生的。我们现在要走去吃瓜牛，我看一下哈，我应该是要在这个地方等。瓜牛来了，这个呢叫做 Esquire， 啊，应该算是法国人必吃的菜系之一。他们在这里，哇，我告诉你，法国人每天吃那种瓜牛的数量是多到极致。在法国呢，以前吃瓜牛算是一个时髦跟富裕的象征，所以说呢，瓜牛的价格也逐渐的往上飙。那我们话不多说，赶快来吃吧，蛮烫的。等一下，给我一点时间。瓜牛现身，好烫哦！再加那个酱，淋在这个法国面包上面，完美。瓜牛是什么口感 ？Q Q 的，脆脆的，它味道都蛮浓的，里面有放油。外面那层其实有用一些罗勒叶啊、橄榄油，所以说它味道会非常的香。大家可以来吃看，我觉得蛮咸的，我很喜欢。